大家好，我是地下十一楼的曾奇，本期继续给大家介绍双妮的自缢诅咒、家访篇以及布置老师。上集说到，柳田老师来双妮家家访，但是过了几天后，满腔热情的柳田老师却一脸憔悴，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陆菜觉得是双妮给老师下了诅咒，他赶紧劝说老师离双妮远一点。柳田老师跟陆菜讲述自己的童年，他和双妮一样调皮捣蛋，后来他遇到了一个好的老师，老师拯救了他，而他想要拯救双妮。受到感动的陆菜没有继续打击柳田老师，虽然我觉得他基本上无药可救，但是其实他也有纯真的心了，他喜欢同校的一个叫安城百合子的妹子。柳田老师若有所思，隔天他便把安城百合子带去双妮家。那你们今天就多聊聊吧，我先走了。哎，老师加油哦，我就在对面的房间。真是的，那个老师到底在想什么？不好， 头发 太乱了。双妮面对自己爱慕的对象非常不自在。你不是找我有事吗？双妮默不作声，安城百合子觉得自己被玩弄了，生气地转身离开。要不是老师叫我来，我才不会来你这种恶心人的家呢。请你以后远离柳田老师，他是我男神，别再给他添麻烦了。老师啊，让那两人独处真的没关系吗？绝对没问题。柳田老师话音刚落，对面房间就传来了惨叫声。安城百合子捂住受伤的手腕逃了出来，他向众人哭诉，双妮用铁钉攻击他，公一气得打算教训双妮，双妮逃到阁楼去了。柳田老师拦住准备追上去的公一，教导的事情就让我来吧。他小心翼翼地爬上了阁楼，回头就发现了头顶绑着两根蜡烛的双妮，还有以他为原型的人偶。最近他一直在吸取老师的灵魂，也就是你的生命。上面在干什么？好慢啊！等不及的公一打算爬上去看看，此时双一爬了下来。双一，老师怎么了？别担心，他马上就下来了，你看。众人抬头望去，发现了有点奇怪的柳田老师，他的嘴里含着铁钉。转眼快乐的暑假结束了，双妮迎来了第二个学期开学。她非常不爽其乐融融的同学们，朝班长若山和校太射了一根铁钉。班长斥责双妮，准备向柳田老师告状，然而同学们发现柳田老师的嘴里也含着铁钉。课后双妮和柳田老师玩起了互射钉子的游戏，他们俩愉快地互相追逐。同学们发现老师变得和双妮一样举止怪异，而且老师的脸感觉就像用布做的一样。之后柳田老师开始反复无常，他甚至罚一向学习成绩很好的若山跑100圈。路过的安城百合子把自己暑假去双妮家的经历告诉了同学们，老师在当时的阁楼里肯定发生了什么。是双妮。哎，班长，你不是应该再跑那100圈吗？双妮，你对柳田老师做了什么？你在说什么？我听不懂呢。别装傻，站住！你给我站住！嗯？讨厌！露屁股的双妮超级丢脸的溜了。回到家后，开始了诅咒若山的计划。看到我屁股的罪是很重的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，我要诅咒你。我要让你坠入深渊，你完蛋了。第二天早上醒来的若山发现自己长了胡子，来到学校的他遭到了同学们的围观和嘲笑。柳田老师看到留了胡子的若山，拿起裁纸刀就要帮他剃胡子，一不小心还裁断了自己的手指。还好此时曾我林子老师出现解救了若山。若山捡起老师的断指，惊讶地发现
这断指是不智的。做出危害学生行为的柳婷老师被校长叫去了办公室，然而他连校长都不放过，还好校主任赶到，校长才免遭遇难。而身形怪异的柳婷老师跳窗后不知所踪。到了放学时间，若山、孝太和安城三人应曾我老师的邀请来到了他家，然而老师却还没有出现。三人打算离开，回头却看见了一个隐藏在黑暗中的女性。孝太等等，那不是曾我老师。眼前的曾我老师变成了布偶。快逃！布偶老师拿着绳子朝他们袭来。关键时刻，孝太摔倒了，他被布偶老师扑倒在地上。机智的若山发现公园里有人在烤火，赶紧抓起柴火，一把朝木偶老师的头部甩去，木偶的头部烧了起来，他惨叫着逃跑了。孝太逃过一劫。他们决定过去双一家一探究竟，恰巧双一从阁楼爬了出来，溜了。若山和孝太利用梯子爬进了阁楼，发现了一个还在制作中的神似若山的布偶。若山恍然大悟，原来布偶都是双一制作的，但他们没搞明白为什么布偶会动。孝太，别毁掉它。若山决定冒险，他决定不销毁这个半成品，他想看看布偶完成后自己会怎么样，说不定能因此找到失踪的两位老师。爬下楼梯准备撤退的他们被公一发现了，然而公一不信弟弟会搞一些巫术之类的东西，劝说他们早点回家。翌日，头部烧焦的布偶老师拿着皮鞭回到了学校，他似乎想对无辜的学生下手。而同一时间，双一完成了仿制若山的布偶，他的愿望很简单，就是希望若山布偶全身光溜溜的绕着操场跑100圈。钉子的诅咒刚下完，哥哥公一却出现了。他昨晚就一直留意双一在阁楼的动向，双一赶紧转身就跑，布置的若山紧随其后，他姿势怪异地跳了下来，随后逃跑了。此时布置的柳婷老师也来凑热闹了，他的心愿很简单，就是让双一陪他玩互射钉子的游戏。一切从这里开始失控，若山感觉到自己的力量被抽走了，他毫无抵抗地被曾我老师鞭打。就在这时，布置的若山从曾我老师面前跑过，敌我不分的曾我老师一把抓住了他，布置的若山被撕得稀巴烂，而双一被柳婷老师追到了学校操场，慌乱中的他跳上了围栏。等等，随着双一的一阵惨叫，诅咒的力量消失了，布偶们失去了生命力，纷纷倒下。就这样，第二学期伊始的奇怪事件结束了。柳婷老师和曾我老师都在那一天获救了。曾我老师倒在了自己的房间里，而柳婷老师就是那个在公园点篝火的人。双一在那之后变得非常老实，不过他估计又在捣鼓做什么坏事了吧。双一的自意诅咒家访篇布置老师篇结束，下期我们将回到双一的幼儿时期，敬请期待，拜拜。